我们来跟大家介绍一下老旧公寓的水表跟电表的位置哈。那这样你要修理水或是电的时候才知道相关的那个电表跟水表的位置啊。基本上水表有两种，一种是总水表，就是我们现在画面上所看到这个，另外是分表在屋顶。那总水表它一般会设在那个1楼的楼梯间的前面紧邻水沟这个地方。那我们来看一下总水表里面有些什么那个开关哈。好，那基本上总水表这边会写一个水表箱哈，然后这边有一个把手，那我们就用手把它拉起来就可以打开哈。那打开以后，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就是我现在手指的这个是水表啊，那这个就是一个水的开关哈，就往这个旋转就可以把水关起来。目的是换水表的时候，来做一个那个关水的动作啊。那这个是老旧的水表，所以里面只有一个水流开关，还有后面一个水表。那个你像新的话这边会增加一个逆止滑，就是水经过水表以后水不能流回来那水表箱外面还有一个那个球滑就是新的水表跟旧的水表理论上基本上是不一样的。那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水表里面的这一个指针这个地方就是它的度数目前看起来就是那个2940吨就是2940吨，就是总累积的那个总水表的度数那底下这个旋钮那个目前看起来这个地方红色的这个有在旋转，就代表说我们现在是有在用水所以里面的水有在进水的意思。如果这个旋钮没有在动，就表示水表里面的水管是没有在用水的这个是我们总表的部分。好，那我们先把它关起来，我们再来去看一下水箱好，关起来了那老旧公寓的话，它的水箱会在楼梯间底下楼梯间的话，现在就是在这个地方那边有一个盖子那底下就是一个水箱这里有一个盖子这个水箱原来那个抽水机现在是那个没有看到理论上就是在旁边这个地方那个地方那里会有一台抽水机那我们现在就是因为现在里面有那个脚踏车，所以基本上底下的这个就是水箱的盖子然后水箱是埋在泥土里面好，那电表的部分，现在就是我们画面上所看到这个就是电表那因为这是4楼公寓所以左边这个就是1楼这个1楼电表、2楼电表、3楼电表、4楼电表。那右边这个电表长得比较不一样的，这个就是公共的那个电表，它是单向110的那这个 N 型的话就是单向3线110、220的那我们这个电表目前已经换成智慧电表你看现在就是数字化了这个就是智慧电表。那智慧电表跟机械电表比较不一样的地方是，智慧电表它会统计每15分钟的用电量，也会知道每一个时间的用电量。那目的就是说，台电如果推行时间电价，也就是你晚上用电比如说那个12点用电它电会比较便宜那早期机械电表它是没有办法知道你什么时候用电所以就没有办法那个享受这个电的优惠所以如果是智慧电表，那你就可以跟台电申请那个时间电价那在晚上比如说洗衣服等等它的电费就会比较便宜一点好，那我们现在看完电表我们来看一下楼梯间的开关。基本上楼梯间的开关就是这个纸盒子里面里面就是里面有这个以前老旧的这个闸刀开关这个就是我们公共楼梯的这个电的开关的部分好，那我们到楼上去看一下那个水的分表的部分好，我们现在画面上所看到的这个就是4楼公寓的那个顶楼的水塔它基本上它是坐在那个楼板上面那右手边这个是红粗所以基本上水塔跟那个屋顶楼板是贴平的那我们来看一下水表的分表部分好，我们现在所看到的就是整个水表组。那对面那个就是4楼，因为水压不够所以要装水压机我们来看一下水表的部分。我们现在面对水塔所看到的这4个装置
这个右边的这个就是1楼、2楼、3楼、4楼哈。那是水表，因为8年就必须要汰换，所以目前的水表也是换新的。那这个20上面写20就是6分的哈。我们来看一下1楼的水表。好，目前看到这个1楼的水表，它的总用水度数是4.9吨哈，4.9 M3就是吨哈，1吨就是1立方公尺的水量。那这个就是那个水的那个使用的一个旋转开关。如果楼下有在用水，这个旋转开关就会转动。那目前这个旋转开关没有就是转动，就代表楼下没有在用水。所以如果说你要看家里面的冷水管到底或是热水管有没有在漏水，就到屋顶上看这个我现在手比的这个4角的这旋钮有没有在转。如果有，那就代表楼下有在漏水那或者是把它设眼比如10分钟那再上来看，或者半小时再上来看看这个度数这边有没有跑，那就可以知道那个水管里面的水有没有流掉，有没有流失这是一个判断漏水的一个简单的方法。好，那我们现在看到灰色的这个管子灰色的这个管就是早期的那个铅管这个2楼的地方也是，那3楼这个地方这个已经换成 PVC 管所以理论上铅管对人体是有害，所以必须要把它换成 PVC 管才比较好那水的总开关在这里那我们这个是1楼、2楼、3楼、4楼。那如果要修理楼下的水龙头或是水管，基本上老旧公寓的话，水的总开关就在水塔的这个地方，所以就必须到屋顶层把这个水的总开关顺时钟旋转转到底，才能够关水好，这是整个水塔组的构造。那这个就是4楼，它因为水压不够，所以就要装一个水压机就是由水塔的水进来以后，就到现在加压机。现在在转的，代表楼下有在用水所以这个就是因为顶楼水压不够，必须要装加压机的一个这个管路图那我们整组的这个水表组，它的构造就像画面上所看到的一样好，以上的这个水表跟电表的位置给大家参考谢谢。